Hello，大家好。我儿子在这个英文补习中心这里补习呀，这里学了有2年了。英文这方面有提升了很多。上一次他考试都拿到94分。就是之前他是因为读的是那个华小嘛，英文不是很好。现在经过补习有2年多，英语都很好了，讲啊、读啊都很好。图西那补习班教得很好，我学了大约2年，进步很大。我的考试分数从71分升到94分。Do he not tuition is good?